今天抓了有100斤左右。现在是下午3点，老爸才回来。今天有螃蟹，这个剥皮好大条，沙丁好大条沙啊！丁鱼好大条。人多就是快，没一会就抓完了。我的妈妈抓了这么多螃蟹，今天一共放了8张网，每一张网都有10几20斤。斌哥可以绑螃蟹了，全部都是花蟹。那一碗解完了，现在来解这一碗，每一碗都这么多，这一碗也挺多的。好了，你收着。入够。今天一个下午都在解螃蟹。这一袋起码也有10几20斤。解这个太慢了，解一张网的话都要半个小时，浪费时间。终于解完了，我这几个出来拿来吃。一共2袋。2袋都不大。还得刷那个。一袋。压力大。一共2袋。今天抓了有100斤左右。挑了10几斤出来吃的，100斤也差不多了。小麦要不要这个？要，放这个香槟在里面煮。这个呢？这个不好吃，不要了哈。这个不要了。这个呢？要一个。有这么多也够吃了。大虾。这2条虾也放上面。闻到焦味了，应该熟了。哇，熟了熟了。辛苦了一天了，吃一条大虾，深海大虾。解完螃蟹天黑了。哇，好烫！哇，刚抓起来回来煮，都不用放什么味道，是已经有味道的。好吃。哇，有点烫哦，满满的海水味。刚抓回来煮就是这样子。在海边吃才有这种感觉，在家又感觉不好吃。